我们到了中卫站，现在是晚上11点多。哇，这么多人，都是去做什么的吗？啊，都是去做硬座的。这么多人都要去做硬座，他晚上睡觉吗？我能拍吗？拍一拍吗？还很多年轻人都在做。泡汤。3.14到29，哦，才15分钟嘞。你看正点。哇，有这么多的人！下边是金城，下边张掖、酒泉。我以为碰到皮萨西子。酒泉5点多。哎，不是张掖5点多。7点多啊。酒泉都没能看到。7点就明天了。7点就明天了。哎，有一个维固好。往后站不多了，站离得远了就。看不到。